郭文泰的太太陈培琪，昨是到土城看守所来静坐。陈培琪透过影片讲，伊真正接受郭文泰的，伊讲伊会伫咧外口来加油，帮郭文泰来洗清冤屈。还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，说我好几天没有办法能够真正能够关心到他的身体，关心他到底吃得好不好啊，睡得好不好，所以我真的好想念我在外面看着一轮的体验，那我就是会在外面等你，我会在外面加油，然后当游戏是你的演出，在外面看。会当看到陈培琪甲其他的支持者坐做伙，面色是无介好。陈培琪嘛来透露，讲伊2011年伫咧台大病院开刀的时阵，郭文泰去陪伊，佮故意甲病床降到上低，安尼两个人就会当保持同款的关度。当时郭文泰佮讲，两个人爱手交手才困会去。陈培琪嘛表示讲，会帮郭文泰来洗清掉冤枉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